人间烟火气，最富凡人心。大家好，今天来逛逛台湾的本地市场吧。这里呢是隐藏在城市中的传统市场，街道狭窄，人潮拥挤，生活气息很浓厚哦。当然，这里不只是卖菜哦，还会卖一些衣服啦、小饰品啦。不过呢，相对像商场来说呢，价格就实惠很多了。这里的菜市场呢，分早市和黄昏市场，每周一休息一天，大假日呢结束后会连休2天。还有哦，这里的蔬菜很奇怪以把条和包为单位卖，很少用论斤卖。那台风天呢，菜价就贵得更离谱。宝岛台湾的水果果然名不虚传，凤梨啦、芒果、火龙果、柳丁等品种繁多，况且呢还有物美价廉哦。台湾的传统早市呢，除了海鲜、肉类、生鲜蔬果，当然还有一些熟食啊、零食啊，还有南北杂货、日用五金、服饰，可谓是一应俱全呢。好了，看过台湾菜市场和大陆的菜市场有什么区别呢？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咯，拜拜。